你敢有注意过，花仔伫咱的日常生活当中是偌尔重要？无论是咱食饭要用的碗、啉咖啡要用的杯仔，还是菜伫客厅随时的红仔，就连咱咧洗头面嘛，拢伫花仔做的手面台。甚至大部分的厝挂壁嘛，拢是搭花仔做的台炉。就算时代一直的进步，不过咱的日常生活嘛是拢处处充满着花仔。花仔是咱生活中上重要的生活器物，不管你是食饭用的碗盘啊，还是咱建筑用的砖啊，还是咱底水的水缸，逐项其实拢是花仔做的。台湾的花仔真早就开始发展，伫3、4千当前就有台湾的原住民咧使用简单的花仔用品，一直到300当前，汉人大规模迁徙来台湾，带来无共制作花仔的技术。不过，一直到日本人来介管台湾，台湾的花仔才开始发展出家己的特色。日本人来其实上大的改变，就做花仔的技术啊、产品啊，甲因做花仔的这款态度。上早做花仔是用田土，田土就是迄个咱种讲红土嘛，就是人红砖啊呢。台湾各地拢差不多拢生产这类物件。苗栗的土是为山顶去摕的，小客就是瀑布啊，唔是红色的。北投就是迄个几啊坑遐都是有出的白土，所以北投就是拢做白花啊。因为台湾每一个所在土拢不同款，就变做咱台湾花仔面貌就足丰富的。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这是台湾看，我是主持人嘉豪。讲到咱台湾的花仔，会当讲是祖上至铜金，而且这乌土界立心金，而且呢，这花仔经过着时代变化、艺术成品的加入了后，变做是咱的台湾花仔文化代代兴。啊，讲到这个花仔呢，其实伫咱的生活当中，生活真密切。咱食饭的碗盘，甚至咱所使用这个马桶，这拢是咱生活当中接使用到的这个花仔的产品。也在今仔日咧邀请到两位内行人来到现场，甲咱开讲。头一位要邀请的就是咱台湾花仔文史研究室的陈新祥老师，陈老师你好。主持人你好，观众朋友大家好。第二位要邀请的就是咱的碗盘博物馆咱的馆长简阳同简老师。主持人各位观众大家好。这个花仔这分类，敢是讲敢若有粗花、这幼花这两种尔，敢有其他的分类啊？咱要讲花仔的分类，其实是为西洋人开始的。所以咱照讲就是讲，简单讲就是讲，咱唔是主器就是倒器。主器啥物做主器呢？就是讲伊有几个条件我只咱用这个做例这就是主器瓷器。瓷器有一个特点它有一个迄种有一个跟咱讲两个定义第一一定要白身的，白身的，爱白。若倒器可能白，可能唔是白，但主器一定爱白，这是第一点。第二点就是讲伊品质要足优的，咱讲细致，不要讲偌细致，咱听无，简单就较用目睭较好辨识的方法，就是讲这个瓷器都有半透光性的透明。咱这么来用安尼，那手咱这么光安尼手安尼看伊迄个咱的手的影会当看淡，咱就看到手的影。有安尼看有。有的手的影，所以这个敢若咱这个叫做半透明的性质安尼。若倒去，你不能安那剥，这嘛差不多汉尼剥嘛。虽然汉尼剥，袂透光就是袂透光。对。这是用咱用目睭就能分别的这个方法。照伊土的性质，分做3种。咱普通讲就是讲土器，比这个温度较低，叫做土器。土器，迄土器就是讲，温度较低，都较怕。花仔甲咱的日常生活真密切啦包括就是讲咱看到这碗盘，今日有带一寡较特殊的，比如讲这是咱掠鱼利用的，咱讲网坠的，这个花仔这关系啦。这像这嘛较特殊，这叫狗母围啊，
哦，嘿，到尾也毋是瓜来装吼，比如讲装饭装啥个，伊本身吼，伊就他用火来烧，啊，就去吼来煮面啊，安尼，嘿，这嘛真特殊。控麻用的，嘿，控麻用的。啊，其实伊较接近咱讲的迄个砂锅啦，这是猪肉嘛吼，啊，这个是香筒。哦，炕香的哦，炕香的，嘿，唔是插香，是炕香的，炕香的，嘿，啊，加像这个，这是水菇，水菇就是甲烧水落咧内面啊，冒会雾烧的啦。寒天吼，迄咱讲的迄个吼足寒寒流来的时阵吼，啊，就甲这个位拍开，啊，放烧水，啊，然后包起来，放伫面皮底。哦，包喺面皮底。甲烧，嘿，甲烧。因为这应该伤重，应该无人蓝调调啦。对，这款的可能较重对啊。伊迄是算讲咱吼要吼伫寒天的时阵较温暖。啊，另外遮是有一寡毛五路用的吼，比如讲咱的这个吼。这个布孔啊，啊，像这是花杆，这它插花本来有一对，啊，这个是一个音乐盒，这做外销的，哦，这是迄个音乐啊，这是做外销，迄当阵有道声，这种拢咱台湾做。啊，另外遐有一个，迄个较特殊啦，迄个造型，迄嘛我来约看卖。应该是茶果吧，就是停水的要啉的茶果。差真济咧，差真济，啊，无是啥？迄是古早人吼，要无迄个马桶的时阵，迄是一个肉蚵啦。哦，肉蚵，嘿，肉蚵，迄肉蚵，啊，肉蚵佫分查甫用的、查某用的，即嘛我你要看卖，迄是查甫用啊，查某用。查甫的好啊啦，查甫用的。这应该是查某用。可以用唔对。啊，当然有真济拄啊，像讲这甲宗教有关系，吼，啊，像迄神像，迄是迄台南米家。大概是安尼。台南米家。哦，所以迄个是共款，迄个算是土捏落去烧的，迄个土地公伯了对啊。对。哦。这是台中的迄个沙拉大架灯的，留有的一个花器。做为牛的造型。老师你讲到迄个瓷的这个部分咯，就讲又上个一个最大的重点就是伊爱会透光，咱看到迄个光影。呢像一般这粗灰有这两种啊，伊会透光啊，未透光的关键是伫咧倒位啊？这主要是原料问题啦，材料问题啦。就是讲煮气，伊是足顺的。伊迄就是讲咱讲叫做高岭土。土，加迄种每秒都高岭土，迄个高岭土就是伊主要成分就是石英，加铝，氧化铝，都氧化铝甲咱讲氧化铝甲氧化硒，主要这两个成分，伊度内底无啥物杂质，那像这咱变做红色，而且都是足侪氧化铁，有铁分在内底，有杂质在内底，所以伊就无法度透光。所以主要就是讲材质的问题。开始变化是日本人来日本时代开始。日本人来，伊来两个所在，一个就是来到北投，一个就是来到苗栗。当然一部分到迄个南投。北投就是伊就是咱的几啊坑，遐有出白土，白色的土。但伊迄白是足白，嘛是无啥杂质。但是伊的品质就是无法度到。煮气的程度，伊太无算高岭土，所以伊就无算煮气，所以阮都甲迄个物件，甲咱讲叫做白陶啦，白色的土气啦，但是伊毋是红陶，不是红陶，咱其他说的是拢红陶，伊是白陶，但它不是瓷器，过来就去苗栗迄土，佮甲咱的别的说的无共款，苗栗个土伊是为山顶去学的。唔是产地的土，无共款。山顶的土啥意思？就是山顶的土，伊较就是讲，伊本正就是拢一个开始就踮山顶，所以较无去污染。咱若普通下边这土，就是讲咱经迄个土经过风啦，经过水啦，经过啥，你就搬到下边去。从上游来搬到下游去，沉积，所以杂质足济。苗栗个土就是较顺。也迄土，迄像氧化铁款物件较少，所以土无遐尼红，所以较朴。咱好多灰陶，还有灰色的灰陶，
所以咱台湾的灰仔来照土质来讲，就是讲分做北投的白头，苗栗的灰头，甲迄个其他所在做红头，大概分做这3类。就是土质无共款的关系，所以伊的品质拢无共款。当然品质无共款，伊会当做的物件都无共款。你安尼老师吼讲到甲土有相关的这张相片是伫咧北投的所在，这个池啊，伊的功能是要创啥？这个池啊吼，咱北投的土我拄仔讲，就是讲伊是踮山顶，规个山拢总是白色的白土。这个土内底吼，就是伊挖落来。伊无法度直接使用，伊就是爱落来以后，爱甲靠喙，爱讲粉碎，粉碎了伊伫迄内底是有酒剂有啥物货嘛，所以伊迄个物件都爱甲摕甲咱这个所在，这个都可能讲土油窟啦，这个物件咧那个做好啊，都。规个拢甲搬来遮，然后伊甲放水，放水了再去甲搅拌，搅拌了放差不多第2天，好沉淀。沉底，对沉底。上顶悬着清水，甲杂质，就甲捞掉摆滴。中一抓，中这就较油的，较油，这就是咱要滴的迄个土油，因为做土油，足油的。迄就是咱做灰仔要用的迄个物件。沉底这就是拢杂质，我他讲迄沙啊啦啥，迄嘛袂当做灰仔，迄就迄另外用途。咱要厝就甲厝这中这部分。所以这个物件这就是拢专门伫洗土油用的。所以规模足大的。这个是真可惜，即嘛拢已经去囤掉去啊。较早是我看足水的。对，所以其实要正做一个咱生活用品啊，在这个土的部分的材质的部分咯，一开始就爱先讲究。也不离个讲到咱台湾的究竟是啥物时阵开始出现到这灰啊这款的物件咧，咱爱先小小困一下，较听继续来讲。我是一个英国囡仔，所以我自细汉啊，看到这个灰啊，这真侪物件，会当讲是我一目睭一拍开，行伫街路会当看到满街路这个灰啊，这个产品吼。也要来请教到咱的馆长啊，就是咱台湾这块土地，伊对这个历史来追究来看吼，上早，比如讲苏建时代就出现到这个灰啊，这个物件。迄当时因是用这灰啊来做啥？因是安怎做呀？即马考古咱讲考古出土的这个文物4-5千年前很明确就是咱这个原住民都会晓烧灰啊。只是讲伊唔是用窑来烧，伊是用一个挖一个坑露天的篝火甲这个土甲成型了较低温来烧。但是嘛有真长的历史而且伫无同的时期嘛拢有无同的特色。像阮宜兰的。迄个鸠兰，迄出土的物件嘛非常的丰富，非常丰富。像即摆汉本，我即摆讲宜兰啦，较熟的这，迄嘛差不多1-2千年前的，嘛拢已经迄个咱讲的迄个迄个一寡陶器石器拢已经拢有伫做。拄则讲到讲吼，迄个土挖来了后，伊必须爱家己顶讲。有一个汰的这个过程，就是讲甲遐杂质啊，规个拢甲伊汰掉吼。所以较好的土会当做较高级的物件，若较歹的土会当摕来做啥咧？咱上早开始就是咱讲叫做下药啊，下药是做下甲做砖啊，咱知咱较早是迄个烧布啊下，咱迄红下厝，迄顶下迄下毋是咱四角的，安尼有个弧度安尼迄做布仔下，迄个布仔下你看咧，但是品质也足好诶，足油诶。你若讲有粗，若内底有一粒石子，有一个沙灰，你就下，你去砍出，你就流水啊，无白啊，这个袂使，迄个袂使，所以大家去捡迄上水的土，来做下，但是若笋的土你个单调无采啊，所以若较粗的有较杂质较济，摕来做砖啊，对无？啊是讲咱讲做迄个讲，迄物件足济，像树啊砖、啥物砖，迄个足济啦。对，无共款的土，咱做无共款的物件啦。
咱这红土普通咱是来做，咱来讲的拢做水缸，来做咱迄个甕啊，哈，比如酒甕对吧？甕啊，加花盆啊，拢会当做一款物件。除了做碗盘以外，一个较厉害的物件，就是讲咱做艾秸、艾子，迄个就是咱的电力调顶管，有吧？爱做迄绝缘的哈，迄个绝缘艾子，哈，迄个足厉害啊！因为迄内底袂像含一颗水都袂使呢。你若讲内底有水吼，迄个会漏电呢。哦，迄个袂使。啊，个你看伊迄安尼扭来，迄扭来足重的。啊，所以迄款物件就是嘛是灰仔做的。但迄品质就足悬的。啊，个过着讲咱较无想无到的吼，就是讲咱今仔日所有的即个电子产品，迄其实拢好做，即摆好做精密陶瓷哈，迄嘛是拢灰仔，迄嘛算灰仔啊。哦，咱无迄个灰仔，咱迄个什么细晶圆啦，吼，迄拢做袂出来呢。哦，所以咱呢，因为迄无共款品质吼，都无共款，都拢无，都种用都无共款。所以即摆来迄精密陶瓷，迄纯度爱足纯的，迄90%毋知几个9安尼，遐尼纯。用迄物件，所以材料无共款，用途无共款，但呢伊的价值嘛无共款。所以其实迄个灰仔吼，其实会用到伫咱即卖现代，其实会当运用伫咧高科技这方面。对，你若无灰仔吼，你即卖高科技吼做袂出来。对，啊当然啦是讲吼，咱这科技这是未来吼，未来一直来。要若咱在咱的传统的迄个社会当中吼，生老病死拢会甲即个灰仔相牵连。咱结婚啦，吼，会用到迄个五梅迄一个芋，吼，迄是迄塔底油啊，塔迄个安尼，啊嘛是算讲嫁妆的一部分啦。啊，过来就是一个粘胶盆。粘胶盆，嘿，有的所在有即款的礼俗啦，吼，啊，就是敢若我若算计，吼，要咱讲迄个粘胶吼，有迄款啊那多子多孙繁衍的迄个意思，嘿，啊，所以伊嘛甲灰仔有做成迄款安尼来做迄，吼，算讲迄个陪嫁的迄个礼品啊。像请教着迄个馆长啊，迄个亲像金斗即个工具，伊通常是用来创啥呀？咱台湾人早期拢有迄个扣骨的迄个风俗啊，吼，啊扣骨起来爱迄个爱有一个吼，即算讲灰仔的容器内底，吼，啊迄个要做即个红件啊，其实迄是爱有真高端的迄个师傅才法度做，有迄个胚啊，有迄个师傅，啊咱英国做的是真出名，嘿啊，嘿是，啊迄拢甲咱的你拄仔讲的迄个咱的迄个生命的迄个礼俗啥有关的。是，因为我细汉的时候看真侪迄个，迄个，因为毕竟迄个是要互迄个咱过往的人大嘛，啊骨头刻起来吼大肌骨啊是，拢甲伊踩在内面啊，所以其实红啊拢真悬，吼拢差不多真悬吼，啊歹的拢会拍掉嘛，就比如讲迄个有笔啊，是讲有迄个。点点啊，伫外口断点伫外口袂当，迄个爱拼喺路边。啊，所以吼，其实外地人吼，经过英国看迄个拼规路的边啊，其实会惊啦，就讲哦，为啥恁咧沿路拢控制这款金刀工坑的边啊？实际上迄内面是空的啦。周老师，你所了解，这个产业有啥物款的变化？这金刀红啊，是古早咱讲灰仔药吼，大社会，一定爱做的，每一件工厂拢爱做。因为这就是大家拢爱来买。啊，这个金刀啊，你若看金刀啊吼，甲咱的水缸无共款，水缸也是迄红啊有无？顶下拢会拍迄个花，你知影无？拍迄种一抓花，也是迄圆啊，迄个圆的，迄个人讲梨啊花吼。金刀红啊是袂使拍的哦。为什么？因为迄个拍迄个花出来哈，其实有点遮丑的意思啦。你那看你要歪一条，差不多看袂出来，你知影无？嘿，啊，红金红啊吼，迄是拢无拍花呢，所以你若一个走整齐吼，我都看会出来。所以迄种吼，每一间工厂拢是老师傅，还是讲迄头叫师傅做的。所以你袂当小看迄个物件，迄个其实足重要一个物件。嘿，啊，所以。咱较早是因为较早无像咱这么拢用绘画较济嘛，这么大家拢普遍绘画嘛，啊较早是拢大家拢用涂装嘛，
所以拢爱讲咱有二掌的习惯嘛，就是讲头一摆用了，再扣骨，再过来一摆嘛，然后二掌嘛吼。所以较早迄个物件是用甲足济。最近大家嘛知影讲，因为即摆大家拢就是提倡讲无爱涂装啊，咱拢挥发，所以即摆迄款物件其实较少。嘛是还佫有，因为嘛是还佫有人要用，但迄个即摆较济就是咱讲骨灰碗嘛，都是骨头糊啊，都较细啊。但即摆来咱迄骨头无一定做灰啊，伊嘛用石头，有二甲啥，迄拢有啊，材质真济，所以即摆这部分呢是较少啦。所以这就是迄当阵上重要一款丧葬器。咱即马较无看到丧葬器，我补充一下就是讲较早咱的人过往的时阵，咱就开始有一寡仪式，第一个点脚尾钉，用一个迄钉啊脚尾钉迄钉砖，放油再点，拢钉迄款物件。佮另外一款就是迄个铅卡，迄种卡慢慢铅卡，就一个咱讲迄个银纸卡，迄烧银纸的。迄款物件吼，人用了办事办了拢单调的，所以咱即马较无伫看到迄款物件，但迄款物件较早拢是，嘛是拢讲做特色会，拢爱做。就是讲，其实迄就是生命礼仪必须要用的。比如讲，人来到这个人世间是无一定，但是转去是百面转着的啦。所以迄就是爱用着就对啊啦。对。咱台湾啊，就是像我细汉的时阵，英哥啊，做这一款细细的灰啊红啊，我捌问过迄阿姨呢，做这一款圣诞树的形因为讲迄是外公要外销啊，所以就是比如讲，热天的时阵会来赶火，要互坐船出去外公为什么咱台湾会生产着这么多这款古锥的物件灰啊除了说讲做咱这个一般生活这个甲这个生活有关的这个器物以外其实做囡仔耍的迄个童玩其实伫真侪迄个考古出土的迄个文物内底，其实就拢有啊。台湾做这其实有真侪是为着贸易，为着这个经济，为着这个咱的这个咱这个创造外汇啦，咱简单讲是安尼。较有特色的是讲，咱除了咱甲咱叫咱代工咱做照人的需求做好以外，其实像这底有一个是真侪是咱英国的土落去烧的这红啊。我感觉这真有特色咱这灰也是安尼啦是火甲土的艺术。火就是技术嘛拄仔有陈老师讲土其实是上重要。你迄原料什么款，那像咱无迄个高岭土，你烧出来就是这个石头器这个东位这唔是一款朴实的所以咱的这个迄个虽然讲迄一个狗啊真细只一个红啊安尼其实这都有咱的特色。甲美国、甲日本的、甲中国的都无共。我就感觉这款物啊，都有法度来。虽然讲是囡仔咧耍的，布框啊啥咧用，但是起码咱生活记忆的一部分啦。对。也馆长讲到咱台湾的这灰啊呢，伊是土甲温度的技术，这两个之间有真侪眉眉角角呢，而且佫有迄款化学的知识，致使到这个灰啊会当成做一个真水的艺术品。不过咱对啊讲到迄个红啊，遐尼会做，这红啊因是一粒一粒用手捏的，也是断模啊咧，这做灰啊有偌济工法甲技法，咱较小休困一下，较听继续来讲。一挂为涂骹挖出来，看起来真普通的图，经过选图、练图，就将做艺术家心目中会当摕来顶功夫的好图。一般来讲，我用的图有3种，一种是咱台湾苗栗的图，苗栗的图在咧扭皮的时阵较好扭，当然有咱台湾的特色。那另外一种呢，我是用瓷土，瓷土是为日本进口的，还有一种叫做塑料土，伊是为美国进口的。经过灰仔艺术家的手2-3工仔，这图就当变做完全无共的模样。因为我足介意四界拍照，所以我有看到水的风景，
也是较特别的，我就想讲会当甲这水的物件，会当用我的灰仔甲伊烧出来。数千年以来，灰仔陪伴伫咧台湾岛生存的人民，形体甲价值嘛对时代进步有咧改变。较早灰仔大部分拢是真简单应用伫咧生活方面，即马有愈来愈侪艺术家将灰仔做出艺术性的变化，运用伫咱的生活当中，嘛为咱的日常增加艺术感。因为我搁伫高中咧教册。教册的时阵，我就希望讲，我的学生会当去欣赏灰仔的水伫倒位，后摆因的生活当中嘛会当用灰仔，愈侪人来用灰仔，咱灰仔的艺术就会当发展愈来愈好。灰仔的作品为真简单、食的、用的，一直到后来变做贵闪闪的艺术品，甚至佫会当摕来送互国家贵宾。一件看起来真简单的灰仔，若是呈现台湾的历史发展。嘛是用另外一种方式记录着咱熟悉台湾。假如捌带朋友来到英国佚佗，我甲伊带去耍迄个手的迄个牛皮吼，迄个土的迄个牛皮，啊，就去互质疑讲，为什么恁英国人袂晓迄个手拉胚啦？咁真正就是讲，我真正是无学过啦吼。啊，当然啦，就是做灰仔的人，应该无一定每一个人会晓做，但是这个做，迄是一种做技法的这个部分吼。是咪通请陈老师甲咱解说讲吼，要做这灰仔，这个技法有大几种？灰仔的土，就是黏性足黏的，吼会当做任何形拢会使做，咱讲做可塑性。上早咱的就是用模啊，用模型去做，模型足侪种的，一款就上起初是用灰仔模、头模，吼，伊就是灰仔先甲做好啊，然后啊，伊譬如讲我做一个人，这个面对吧吼啊，我这边做好，啊，迄边做好，吼啊，即马甲我啊，就变做凹的就对啊，都咱倒摆就对啊，土凹都连倒摆安尼，啊，再看饲落土体饲落，啊，两面再夹落，啊，迄嘛做一种。土地公伊就是安尼做，伊就是遮吼，这边遮有一个模，后壁遮一个模，吼。啊！即马即个模做好，即个模做好，啊，咱迄图片吼，甲饲落，啊，都伊迄形就出来嘛。啊，再落去夹。所以你若看伊即个物件，即后壁遮拢有一个夹顺。哦，一抓。拢有一个夹顺。吼，才有一个夹顺。啊，你要足注意看。伊即个物件就是用做两片的模去夹起来。哦，这个种做法。这就是真典型的这种做法。啊，咱来像咱的虾有无？前啊较早嘛是有迄个，咱有诶前啊迄个茶模。啊，咱好做茶道。哦，啊那做虾就讲虾道，啊前啊讲前啊道，咱拢讲做什么道安尼。拢用安尼去做。上平常大家拢知影，就是讲好做塑拉皮。哦，你拢拄仔讲塑拉皮。塑拉皮像咱这个遮有无？这是塑拉皮。吼。啊，就是一个灰仔车，吼，一个灰仔车，啊，你即马甲踢紧紧，啊，头放担顶个，安尼去揪起来，吼，啊，这足时间，这吼，这叫塑拉皮做法，啊，会当做物件起来。另外一款咱叫做手做的师傅，手做就是讲伊无用技师，就这无废车，伊就放放一块板啊，啊，就迄土，哈，甲做一个甲土蛇，吼，咱讲土条啦，啊，咱的师傅拢讲叫做土蛇，一链甲做起来，然后啊，尾再起来做起来，嘛共款你一直甲做嘛，当做一个大水缸嘛，所以大项物件是用这个土蛇落去做的，迄款做法，所以这嘛是另外一款，伊就是用手做。啊，南投较特别，南投两款做法甲南投镇。先用塑拉皮去抽下边这抓，啊，再去顶管用土抓去刷，刷到上尾，佮用迄个塑拉皮佮放在车顶个，佮摕车顶，啊，佮去给修饰一下呢。所以两种方法合起来做。哦，还有迄特别叫做南投法。南投法。即嘛，这个吼也是这款物件拢是，伊就用石膏模做的。用石膏啊，嘛是讲模啊做好。啊，伊着迄个土吼，土甲拍做粉碎，拍做土浆，吼，
啊头种灌落这个膜仔内底，啊伊因为这石膏会吸水，所以伊这么吸了，就是啊等个就结一定薄薄啊，这个咱讲配体，啊好啊，咱看这高度高啊，这个剩的迄个头浆才倒出来，啊，所以伊即马这壁内底就是这东西安尼都有一定这个高度，啊，甲无个贴起来就是安尼做法。这是一款呢叫做注浆成型法啊，注浆啊，用头浆来做。到尾啊，咱的用膏吼，功夫了就拢做碗盘，这个碗盘甲北斗同款，伊就是用机械去做，咱叫做碗车，咱用过人叫做碗车。吼，伊就是用迄机械安尼吼，啊落去做安尼吼。啊，尾啊，因还佫有一款就是用做苗栗做土工，吼，伊用咱讲好做挤出吼，挤出来方法，就是迄土吼安尼，迄头前较一个无形有无吼，啊挤出来，啊就一个形，吼，啊切起来就好啊。所以方法足济，嘿，啊时代无共款，伊的做法拢无共款。我即马是讲面啊做好了后，我要有互伊有顶头无共款的色水，要互伊上这个油啊。啊，这油吼，听讲这是每一个人因兜的独家秘诀哦。想要请教老师吼，这个油伫咱灰啊这个产业，听讲伊是足重要的无？当然啦，灰啊这个特色就是讲，伊除了这个咱胚体，这就是讲伊这个本身以外，伊这特色就是伊外口有一定油。吼，我吼啊，即定这咱看咧光即个有无吼？这好咱做油药吼油，啊，这油吼伊做法吼真侪种吼，因为你小温度无共款，啊，伊油无共款，啊，你食了无共款，伊嘛拢无共款。其实上简单，咱古早咱像用过拢用迄个盐油、铅油，用盐来做，啊，盐是足简单的，迄大家若看看伊就会晓，吼。啊，迄就是盐啊，甲透头啊，透都会使啊。出现就讲做中石油、长石油。长石油迄就是较足复杂，伊内底有中石啦，吼，啊有土啦，啊有细酸啦，吼，啊加什么氧化、八氧化，还有800种物件就对啦。啊，所以这款要甲这款油吼，你都要有一寡知识，要有一寡技术，吼。啊，当然，即马对大家来讲，即马已经无啥，因为即马资讯发达嘛，你什么书无，大家拢嘛有，你若看较久来研究都有嘛。但是古早迄时阵，大家知识阁无好，大家拢唔捌，啊，所以若有，吼，迄拢是独家秘方。你若看即马迄个，我看做个师傅无吼，而且工厂内底，因大家厝内拢有一本吼药药配方，吼，啊，较早就是拢无爱讲。而且是讲咱知识拄啊开始吼，大家讲知识无遐尼发达的时候，吼，都是这变做秘方啦。啊，大家是啊，叫宝贝啊，其实我这么看了几本来，我爱看你摕去看，就无啥。迄个茶色，伊讲迄外口伊的特殊性是特殊伫倒位啊？其实嘛无啥啦，咱古早吼，咱拢较早用茶烧的嘛，古早迄灰啊吼，拢用茶烧的嘛。啊，即马茶咱较早烧。就是用茶嘛，木头嘛。啊，即马茶咱咧烧的时阵吼，是毋是烧到高温的时，也变做会火会造出来，迄个火吼，会飞起来嘛。啊，即马火飞起来了，对嘛？啊，即马落落去食吼，落落迄胚体顶管。其实在这个灰啊，这个相片当中吼，我看到遐真特殊吼，伊伫伊个碗尻川的所在吼，又甲伊放一个迄个印啊。啊，佮甚至讲有的所在，敢是有刻字，这是啥物意思啊？其实灰啊，就是一个商品啊，吼，就是伊会摕来生产了，伊来做买卖。啊，上简单的就是伊咧顶管，伊嘛拍伊的迄个店号，吼啊，嘛拍讲伊生产的地点，像这个北势湖，吼啊，北势湖就是咱讲的这个台北这内湖，古早叫北势湖，吼啊，顶管的金鱼盒，吼啊，就金鱼盒就是知影讲啊，这个碗嘿是金鱼盒做的，吼，大概是安尼，吼啊，所以你灰仔的款，吼，咱讲的迄个灰仔的款，基本上就是一个商标，吼，咱会讲的 logo， 嘿是。对啊，在这个尻川后壁有啊，大同嘛有长对无？对，嘿。迄个时阵，大同伊生产这款啊，像后壁伊长伊的这个瓢啊，这个吼，伊迄量有大概有偌济啊？哦，非常的济。
哦，够济了对非常，啊。伊已经是迄款伊的规个生产线吼，伊个包括伊的原料，包括伊的迄个规个生产的技术吼，拢是日本规套安尼引进，啊，所以伊个是非常现代化的生产。所以就像拄仔啦，迄个陈老师讲，伊个就是白瓷。porcelain， 迄就是迄个完全是现代技术。咱生活当中哦，这器具当真侪啦，亲像咱今仔日看到这两张相片啊，这就是咱讲的迄款，就是羹嘛吼，有人就是较底水叫做水羹嘛，啊是米羹啊、红羹啦吼。伊安尼想要请教老师讲吼，听讲这两种花草其实有伊的作用对无？花啊做好了吼，咱当然想要甲美化嘛，啊看安那。要添一个花草啦，啊，你较落看比较单调嘛，啊，所以就顶悬都会咱叫做装饰，啊，装饰像咱这个这红桃有无？这豆器哈，你别当画图嘛，这小汉的暗，你什么色料看嘛，不拢看无，啊，白色才有法度做有色的物件。所以这款物件，咱陶器的来讲，拢是伊的装饰技法，拢是用比较像雕塑性的种技法，较毋是彩绘性，毋是用画，是用雕刻的方法，所以这款嘛是一款雕刻的方法，就是讲我用一个模啊甲拍落，迄度有迄个形，有嘛无这雕塑的性质，这毋是用画，对吧？咱较早上事件就这两款花草，这是一撮，伊迄无就一撮，安尼拍，就一撮安尼。啊，你这有一个名词叫做抓花，抓花，一撮抓花，做抓花。啊，这就是一个按同心圆，对无吼？安一个落吼，按就讲敢若咱的梨啊嘛，吼，产梨吼，啊，这叫做梨啊花，然后有专有名词。咱拿这件来讲，哈。有只啊，就是讲有浮雕的性质，就有足水啊，看有真水啊，啊过就会镂空，好，那这样是算讲咱较属于雕塑的方法去做装饰，这个就是讲吼，这是迄松鹤嘛，松鹤因的这嘛叫做吉祥大案，就是讲就长寿的意思嘛，对吧？哈。这伊就嘛是讲话印来了，就甲镂空，所以变成立体感，我看了个哇，真水，所以咱陶器来讲，伊就是大部分都是拢用这雕塑的方法去装饰，那白灰白陶加是用瓷器，伊就是用绘画彩绘的方式去装饰，所以在这部分伊的装饰技法嘛无共款。啊，讲到迄个传统的这个初绘、幼绘，行到现代了后，有增加着无同款的艺术成分伫内面。但是咧当代这个艺术成分是安怎来表现出来的？但是休困一下，较等下继续来讲。头拄则有讲到这个花啊，伊的工法技法以外呢，还佫讲到这个油，要家己食油起来了后呢，上介重要就是爱烧花啊。来请教老师，着这张相片是伫咧倒位？这看起来是一个花啊油安尼。这就是日本人来了，哈，伊当描料，就是甲日本人个技术拢在摕来描料者，因为产品啊，伊的技术拢刷过来。在咱汉人来台湾的时阵，哈。福州甲泉州这师傅来遮，咱是用迄个做纸油，一条一条长安尼纸油，日本人就来这个合作，咱合作讲做麦啊油，讲做一包啦。那咱来较正式来讲，叫做灯窑啦，灯就是讲一层比一层较悬，一层比一层较悬，那边起哩，这叫做灯窑。但咱台湾讲叫做麦啊油，有人嘛讲砍啊油，一砍砍啊油。这个无，咱的纸油吼是安尼长，伊无分茎，内底敢若磅空。这毋是，这个是一茎，内底有迄个柄。咱的纸油就是为油头烧了吼，就为这个为边开始烧到上尾去这是一款咱台湾本正的方法，是这款方法。日本人来了，伊就是用这款迄个麦啊油。这个麦啊油吼，其实是古早来讲是较好，因为是一茎吼。
你的想看，咱来迄抓药，一直烧迄边去，伊迄热气袂保留嘛，这较会保留，来甲冻着烧冻，再烧一间烧过去，安尼。这是日本人来了，才用这款药。甲咱咪讲个进前拄啊馆长咧讲，原住民因都是无药，咱就无药，就是讲踮涂骹有当时乌一空是也是无乌空，物件做好，用茶快快，落去烧，迄个男士吧，男女遐原住民，迄达悟族遐原住民就是安尼烧，用茶快咧烧。华联民族因是做好了砍草坑，踮草坑落去烧，安尼，拢无共款的烧法。迄就是讲，拢无药好烧。咱来讲，以较正式的名词叫无药复烧，没有药盖着烧无药复烧，安尼。可能较现代。譬如讲，咱甲烧甲即个狗啊，即个时阵，咱用过即阵都好做四角药，烧涂炭。较早烧茶，即嘛烧涂炭做涂炭药。当然伊迄烧的品质更较好。不过涂炭药就是因为生煤有污染空气嘛，所以不如改做咱就改做加速药，迄就更较好控制。当然即马佫有电疗佫有啥泵工药，就愈来愈济，愈进步啦。肥仔就一定要上尾一关，就要烧了，才出来才产品啊。我个人，为头做到尾，一件一件做，无讲做足济，就是说，或者现代陶艺，嘛或者讲工作室陶艺，都不是工厂咯，或者工作室陶艺。咱都要看迄个黄老师有无？迄就是工作室陶艺，叫做吴让龙老师。伊差不多民国50几年，伊是师范大学的公教系的教授，当派时伊就那伫教肥仔，教肥仔都一开始就用这个塑料皮主用这个塑料皮，咱们宿舍让他做安尼，做了就是民国我记是56年，就咱历史博物馆。就做一摆展览，迄咱台湾头一摆做陶艺展览，头一摆，做了大家轰动，哇，有这陶艺咧，就是讲伊做起来就是用塑料皮做安尼。咱看真清楚，林宝嘉老师伊嘛是塑料皮，嘛做圆的，塑料皮就一定做圆的啦，别咱做白形啦，这基本上是无啦，做圆的。咱迄当阵的观念是毋是讲？陶艺等于塑料皮，就用这个公式陶艺等于塑料皮，讲对。当时就是安尼想法，要做陶艺就是要做塑料皮，当今仔知影讲迄个观念是唔对的啦，但咱迄当阵是安尼想这是迄邱汉堂老师，伊是师范大学英语系老师，是去美国去学飞啊，所以等于讲接受西洋式的迄个陶艺观念，所以转来咧，伊就开始做。伊都不爱用塑料皮啊啦，用手做，咱讲徒手成型，用手安尼做个这款型，但是阮大家拢嘛袂当接受，这都不要做肥啊，你不要做塑料皮，你偷食布的，这我来讲真的是这样子啊，这偷食布的，大家袂当接受，但是不要大家拢接受啊，讲我是安那做陶艺，我一定要塑料皮，我无塑料皮袂使啊，我袂当用手来表现啊，所以。到尾这么大家拢这无啥物奇怪，大家拢安尼做啊，对吧？这个作品是苗栗迄李茂忠的作品伊这个人是真巧，你来看 A 边是用塑料皮做的，对吧？但一定有开始变形啊，伊开始按遮存者遐无，再个弄者，再弄者，所以就开始变形。所以我感觉就是讲，李茂忠就是占这个塑料皮加徒手成型这个抽象造型中间的一个过渡的一个人物。所以给大家看，这样即马大家拢无一定啦，你要做塑料皮嘛会使，你做啥物拢会使，即马拢足自由的啦。所以我是甲大家讲，咱讲上开始咱台湾咱的现代陶艺是安尼发生的就讲一个安尼。要来界定这是一个艺术性的这个肥仔咧。咱一般生活伫用的，咱讲日常的这个肥仔其实伊伫
制作的时阵，还是讲咱伫烧的时阵吼，咱应该是讲，这主要是考虑到伊的迄个使用的功能啦，吼啊，甲伊的用途，吼啊，会当啊较好用，吼啊，会当符合的这个使用者的需求，吼啊，所以可能拄拄开始可能较无迄个咱讲的讲究到讲伊的迄个美观，吼，还是讲伊的迄个油啊啥，尾啊甲做甲偌水安尼，吼啊，但是你做到一个程度了，吼，像咱碗盘来讲也好，还是讲像这个咱这花干也好，吼，还是讲像拄仔讲这吼猪笼，还是这个香肠也好，吼，伊做到一个程度了，伊就感觉讲，要安怎做吼，会当互伊在比例上也好，造型也好，吼啊，甚至咱讲的去透过迄个雕刻也好，吼，互伊有迄个美感。吼啊，所以咱一般讲的这个吼日用的吼，还是讲这生活的灰啊，吼，其实伊会当反映着咱先民吼，还是咱较老一辈吼，因的所谓迄个美学啦，吼，就是讲伊感觉什么款水，伊就会往去做，啊，做了有水也无水，市场会甲你考验，哦，你就卖出去啊，吼啊，大家会反映，吼，啊，所以这是咱一般这个所谓生活的灰啊，吼，啊，但是拄啊，陈老师咧讲，这是到尾啊，佫有另外一种的，就是讲我纯粹吼，就是为着欣赏的。吼，咱所谓艺术的这个灰啊，啊，这方面吼，台湾其实嘛做啊足好，吼，啊，当然有咱讲的现代陶艺，吼，伊就是一个工作室的陶艺，啊，伊就是做一件，吼，啊，就是安尼吼，甲当做艺术品安尼做，啊，嘛有一种敢若做乌名艺安尼，吼，伊嘛量产的，吼，啊，其实迄个部分台湾嘛做啊足好，吼，就是包括讲，咱讲的这个吼，迄款外销的也好，吼。啊，是一寡纪念品的性质的，啊，纪念品嘛画拢手画，啊，像吼咱中华迄早期做的吼，甲麦神拢共款，拢是手绘的，啊，手绘啥都手绘，手绘就是用手画，手画就是逐件拢无共款，啊，你手画就毋是讲像迄个机器生产的，逐件拢共，啊，所以台湾这个部分吼，其实咱的灰啊吼，咱来看就是讲，伊就是反映这个时代吼。啊，这个人吼，啊，甲这个土地啊，摕这个土啊出来做啊，所以会当反映到咱台湾的吼，这个咱这个岛屿吼，还是讲这个时代一个特色啦吼。当然，我是一个真小的馆吼，啊，但是我是希望讲透过这个馆吼，互大家来认识讲，台湾虽然是一个小所在吼，啊，历史毋是真久吼，啊，但是咱的灰啊吼，嘛有咱家己的特色。对。吼，啊，因拄仔讲灰啊是。火甲土，哦，这技术甲迄个，尤其是土，哦，因为你无共款的土，烧出来就是无共款的灰啊，哦啊，会当互大家来熟悉咱这个土地，啊，熟悉咱家己的历史，哦，啊，爱这个土地，安尼。对，因为当然啦，就是讲，其实咱在咱台湾这块土地顶头有真侪无同款的文化界产生，就亲像馆长所讲到的，在灰啊这部分呢，伊是温度甲土伊所变化出来的艺术，而且这个艺术呢是活在咱的生活当中。今日非常感谢两位来宾来到现场，跟咱分享遐尼济，互咱知影到这个灰啊知识。感谢两位老师，感恩，谢谢，感谢。讲到咱台湾的灰啊，生活当中若准无因，咱就袂当活。不过，行到这个现代社会，有艺术来甲伊践踏，要拼出着咱台湾灰啊的国际好名声。来邀请咱的观众朋友呢，三不五时来观察着咱的身躯边，咱这点点滴滴的文化。无的确，你所使用这个灰啊的杯啊呢，就是咱的正港的台湾款哦。另外，邀请咱观众朋友后礼拜同一个时间继续收看《这是台湾款》，我是主持人嘉豪，咱再会。非常感谢两位老师跟我分享你这个。